你是想到孩子们，你想过我的感受吗？是不是父亲？我们结婚的时候不是许下承诺，无论好或坏，富足还是贫穷，一起承受吗？你现在生病了，你都不告诉我，宁愿独自承受。你知道我很难过吗？知不知道你这样做真的很自私。我要稳稳的幸福，能抵挡失落的痛楚。一个人的路途也不会孤独。老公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无论陌生在何处都不会迷途。我要稳稳的幸福。这是我想。